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美加新闻播报，带您快速了解北美最新动态与热点事件。美国贸易代表办公室当地时间6月2号晚宣布，计划以未能有效阻止强迫劳动产品进入供应链为由，对包括加拿大、欧盟、英国、日本和韩国在内的60多个贸易伙伴加征新关税。其中呢，加拿大部分不符合美加墨协议原产地规则的商品，可能要面临额外10%的关税。加拿大总理卡尼表示，由于绝大多数加拿大对美出口符合美加墨协议规定，这个新措施预计不会影响大部分加拿大的贸易。目前呢，该计划尚未生效，美国将在7月举行公开听证会并征求意见后，再决定是否正式实施。美国人口普查局最新的数据显示，越来越多的美国人正离开纽约、加州、新泽西等高税负、高房价州，前往德州、佛州、田纳西州等税率较低、生活成本更低的地区。那其中呢，纽约州人均州税和地方税的负担是超过了1.2万美元，位居全美第一。而田纳西州等部分共和党执政州则没有州所得税。随着远程办公的普及，不少家庭开始用脚投票，把工作留在原地，把生活呢搬到更为便宜的地方。分析认为，这股人口迁移潮正在重塑美国经济和政治版图，也可能成为2026年中期选举的重要议题之一。物价上涨，裁员风险增加，越来越多的美国人开始发展副业。电商平台 OmniSend 最新的调查显示，28%的美国人拥有副业，那其中近一半是在过去1年内开始尝试。超过一半的人坦言，做副业呢，就是为了支付账单和生活开销。从网上卖二手货、接自由职业项目到经营社交媒体账号，副业的形式那是越来越多样。那其中线上销售最受欢迎，占比达到了46%。调查发现，不少人每月能额外赚进1000美元以上。那哪些副业最赚钱呢？数据显示，人生教练平均的时薪高达150美元，内容创作者、联盟营销和电商顾问等也是名列前茅。美国新墨西哥州洛斯拉莫斯国家实验室53岁的女员工梅丽莎·卡西亚斯失踪近1年后，案件近日出现了新的进展。当地时间5月28号，民众在卡森国家森林发现了人体遗骸。警方5月30号确认死者正是去年6月失踪的卡西亚斯。据了解，她在送丈夫上班后离奇失踪，家中仅留下了恢复原厂设置的手机。遗体被发现的时候，旁边还有一把手枪，地点呢距离其住家约10公里。那目前法医仍在调查具体的死因。由于案件涉及美国重要的核能研究机构联邦调查局 FBI， 目前已介入调查，真相仍待厘清。马斯克旗下人工智能公司 xAI 近日发布了招聘信息，为 AI 聊天机器人 Grok 招聘精通中文的 AI Tutor 远程工作人员，协助训练中文语言和方言识别能力。美国本土员工时薪是最高可达45美元。这份工作呢，主要负责中文语音录制、转录、标注以及口音分析，帮助 Grok 更准确地理解普通话、地方方言和中英混合对话。职位支持全职、兼职和承包商模式，全球符合条件的人士均可申请。业内人士指出，中文拥有复杂的声调系统和丰富的方言，对 AI 训练极具挑战。随着 Grok 加速拓展全球市场，中文语音能力已成为了 xAI 重点投入方向之一。那对于具备语言、播音、配音或媒体背景的人来说这也成为了进入 AI 行业的一条新路径。美国奥克拉荷马市的一家华人海鲜酒楼，当地时间5月29号凌晨，突然被大批的执法人员包围。就在餐厅仍有人活动之际，执法人员冲入现场，将所有人带到室外，逐一核查身份。随后呢，美国移民与海关执法局 ICE 带走了16人。原本看似一起普通的移民执法行动，调查却是越挖越深。警方表示，这家餐厅相关人员疑似与州内多个非法大麻种植场有关联。搜查的过程当中呢，执法人员查获了疑似冰毒、氯胺酮、摇头丸以及枪支，数量目前已经达到了涉嫌贩运的标准。那更引人关注的是，现场还出现了专门协助人口贩运受害者的社会机构人员。
执法部门透露，案件不仅涉及非法移民，还可能涉嫌人口贩运、洗钱及有组织犯罪网络。那目前调查仍在持续，不排除有更多的人被捕。马斯克的变性女儿薇薇安·珍娜·威尔逊近日为歌手蕾哈娜旗下内衣品牌拍摄宣传广告。21岁的薇薇安身穿印有骄傲、爱等字样的内衣，自信出镜。薇薇安出生时名为泽维尔·马斯克，2022年正式完成姓名和性别的变更，并公开表示不希望再与父亲有任何的关联。那近年来他与马斯克在跨性别议题上的立场分歧持续受到外界的关注。此次广告发布之后再次引发社交媒体的热议，这也让这对备受关注的父女关系成为了焦点。美国维吉尼亚州95号洲际公路5月30号凌晨发生了重大车祸，一辆长途巴士在施工路段追撞多车，造成了5人死亡，44人受伤。那随着调查的深入，涉事北卡州巴士司机 EMP Travel 成为了焦点。联邦调查人员近日前往公司登记地址送达传票，却始终无法联系上华人负责人刘硕。更令人意外的是公司登记总部竟是一栋普通住宅，邻居表示平时几乎看不到巴士或者是员工出入。调查人员怀疑该公司可能涉及管理失职、维修记录问题及监管违规。那目前警方已对48岁的巴士司机董某提出过失杀人指控。美国国家运输安全委员会 FBI 及联邦检察官办公室均已介入调查，案件仍在持续发酵。好，每家新闻播报由西雅图华语电台、温哥华中文电台、美国中文广播电视、加拿大中文广播电视、北美华语电台联盟联合制作。我是朱彤，我们下期见。